听到没？打工打工不能放松，闹钟一响就要开工，日复一日的忙个不停儿，到底是为了啥子？说的为了屋头的娃儿。对，我堂哥说话，他搞什么事搞哪样都行，就是我们农村人说的万能啊，什么都能够，做什么事都能上手，而且做得快，做得好，是不是？这就是一批出往非洲的鞋子，非洲的鞋子是不要那个鞋的盒啊，要盒子的。原本非洲人是不穿鞋的。有一个我们中国的啊，去到了非洲，看到他们那里的人都是打赤脚，最后就教他们慢慢的穿鞋。所以说非洲的鞋子都是非常简单的，他们那里也非常热，这个平底鞋只是为了不烫脚底，那个脚板儿不烫。
车哥，你对打工有何感言？打工好玩。打工好玩是吧？还有你对打工有什么想说的？挺苦的。哎。老板把价钱搞高一点。哦，叫老板把价钱搞高一点，这个想法倒不错哈。对于每一个打工者都会有这样的想法。还有嘞？这个想法最好啊，真的，这个打工啊，打工打工不能放松，闹钟一响就要开工，是不是？是不是睡不好觉啊？睡不好，起不好，穿不好，刮不好啊，就是有三不好是吧？睡不好，起不好，穿不好，刮不好。加油哈，加油，多挣点钱，然后回到家乡自己创业去，别打工了。在这里大概干了多久了？20年哈。家人们，这是我的一个超哥哈，特别勤快的一个80后，在鞋厂做了20年。可以这样讲啊，把整个人的青春献给了鞋业。每一年都是到了春节回家，过完年哈、啊、就往外面赶。虽然说一个月拿着10000多块钱一个月的工资，但是还是有三不好。啊，这个也是我以前的一个同事，哪里的？四川的噻。哦，四川的哈，老乡们，听见没有？四川的。对，四川的哈，四川老乡，外号左婶哈，我们就给他叫了一个叫做外号，就叫左婶。就说今天我们通过这个视频，老乡有啥子话？就为那个上班儿。有啥子原因不？有哦。啊？那个人打工，打工苦，打工累，打工还想打瞌睡。哈哈，啊，这个老乡幽默啊，真的是，难怪是四川人哈、啊。关键是婆娘在老家是吧？白天忙完工作，晚上到了家还要想婆娘，是不是？那是必须的噻。啊，因为这个。这个大哥的话，他的女儿现在也在上大学了，是吧？所以说哈，这就是我们打工人的生活。虽然说每天在外面上班，面对的环境，还有这个工作量哈，都非常的辛苦，但是为了家人和生活哈，必须的。凶气，要得，凶气。啊，这是我的老乡，我来采访你一下啊。就说你每天这样埋头的干，你为了啥子哦？哦，要找个婆娘是吧？啊，家人们，今天小伟这个视频啊，专门来到我们车间，让我们的工友们每个人都说几句我们打工人的想法，还有我们打工人究竟有没有梦想啊？就现在在小伟镜头里面这个兄弟。是我们利川老乡，他在这个厂也差不多干了7-8年了哈，每个月也是7-8千块钱一个月。现在主要这样辛苦的挣钱，就是为啊想找个媳妇儿，踏踏实实过日子啊。你看我说找媳妇儿，我嫂子就笑了。